汉子，咱们走。今天收成不错呀，听说这个高粱苞米长得都挺好，是吧？长得都挺好，今天都挺好。哦。走。哎呀，娘，汉子，哎，来，驾，驾！哎呀，哎呀，娘，汉子，赶紧把英子送那屋里去。去吧，你愣啥？快送屋里去。去。好了，嫂子。他说啊，这天儿刚才是好好的，说变就变了，我这心里总觉着不踏实。你还是把英子领回去吧，别拖累了孩子啊。说啥呢，嫂子？我哥他就这一个儿子，能让他断了香火吗？再说了，你家憨子他是个好孩子，能让他娶不上媳妇儿吗？你别多想，打今天起呀，英子就是你们家的人了，听没？好了，儿，牵上驴走，我们爷仨回去了。别说，走吧，把你妹子送来就行了呗，走了，回去吧，嫂子。哎呀，快回去，走。大叔，走吧，快回去吧。娘，汉子，哎，娘跟你说的话，明白不？她以后啊，可就是你的媳妇儿了。娘跟你说的，记住了吗？记住。
英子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想的啥。我告诉你，你死了这份心吧你。哼，我咋想？放着好好的田勇哥不让嫁，把我嫁给他。你知道啥？当初要是没有航子他爹救我一命，你早就没这个爹了。再说了，咱家要是没吃没喝的，就那混小子，他能看上你呀？咋就看不上？就为了给你报恩，就把我嫁给这种人家？哪种人家？你给我说说，他们哪种人家？这混账东西，你气死我了！你别跟着我！我想吃糖，回家给我拿块糖吃。去呀！我收拾好东西了，咱俩走。你都嫁人了，还来找我干啥？说啥呢？我没嫁他，咱俩走。你别拉我了，你以后都离我远点。为啥？我铁了心了，咱俩走，到哪儿都行。走。谁跟你过呀？你回家跟你那地主崽子过去。走。别拉我了，你起来你。我。你小地主崽子，你还敢跟我动手？动手！我让你横，让你横，让你横！你等着！姐，你咋回来了？姐，英子，你咋又回来了你？你还是我亲爹不？把亲闺女往火坑里推！说啥呢？嫁出去女儿泼出去的水儿。你已经是有婆家的人了，跟孩子回去好好过日子。这家不招你，赶紧走！姐，走！姐，赶紧回去！我走就走！走！姐，赶紧走！爹，你这是图啥？图啥？就因为他家那1亩3分地，村长硬给他爹划成了地主。这行爹一死，这孤儿寡母的，你们俩也看见了。英子不嫁过去，
那像个家吗？汉子他爹和村长本来就有过节，这谁都知道，不是1天2天的事了。要是我妈还活着，我妈也不愿意我姐嫁给这样的一户人家。你就这样把她给嫁了，你让我姐可咋办呢？咋办？咋办？跟孩子好好过日子，咋办？小地主回来了。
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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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这小地主打我！小地主高子还敢惹生？给我走啊，地主高子！走啊！起开！娘，拿着！娘，你们干嘛呢？你们汉子，我让你横！娘，小地主婆，弄他去！我让你给我动手！下！揍他！娘，别打了，我求求打死你！你们别打了！让你横！让你横！让你横！打小了，我崽子！求求你们！汉子，你个小地主不好干活还敢惹生？打倒小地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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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汉子，起来！求求你们不要打了！给我！求求你们小地别打了！主崽子，跟你爹见阎王去吧！娘，娘，娘，你个小地主高子，今天饶了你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惹生？好了，咱们散了吧。走吧，姐。姐，走啊，姐！